你曾经把我当唯一，现在却当成空气。那个拼命追我的你，到底去了哪里？是不是到手就淡了，所以你不再心动？我连一个回复都懒得给我了，还是你根本不懂什么叫做真心话？把我捧上天空，又亲手推我坠落。你说你只是累了，可你却对别人笑着。我的存在像备份，需要时才想起我。